配備彈道導彈嘅火箭軍日以繼夜進行實裝操作訓練，包括發射導彈。模擬受到攻擊，官兵好快咁樣著上防護衣同埋防毒面具，各就各位，關閉車窗，收拾裝備，再等候命令。瞄准船撤離，變換射向，是否明白？明白。另外，空軍各部隊包括轟炸機同埋戰機，亦進行演習。在檢驗新型武器的作戰效能同時，亦會安排互相交手，展開實兵對抗。我們在日常訓練中，往往通過設置符合實戰條件下的戰術背景，制定合理有效的戰術戰法，結合低温、夜間等不同氣象條件，鍛鍊提高飛行人員綜合作戰能力。有線電視記者高玉婷報導。